渣男，你要带我去哪里？到了你就知道啊。有违章拍照，请系好安全带。感觉这路有点熟悉。2 hours later， 我操，冰冰凉凉。我就知道不会有好事。你还是不是人？大家好，又是我被龟玩的飞先生。今天趁着还没降温，赶紧过来再捡点石头。有龟友反映说，做水稻吸流缸的原理是弄明白了，就是石头摆不出那种层次感。那今天就谈谈怎么挑选石头。首先形状我喜欢稍多棱角一些的，像这些圆的也不是不行，只是我个人觉得如果全部都是圆的就不好看，更喜欢多一些变化。这些有纹路的石头也可以，水从上面流过就会产生水纹，2个字漂亮。像这些我们可以把自己觉得好看的一面朝上，这种形状长一点可以选择竖着放在出水口位置，在一定程度上则挡蔽装饰出水口。稍大的石头可以用来放在储水盖上面做演示，形状平扁的是用来做阶梯的。有兴趣的可以对比一下我之前的水稻，确定水的流动轨迹先后，可以先把大的石头摆放位置先确定，然后再慢慢补小的石头做点缀。如果条件允许的情况下，我是建议石头是自己去捡，因为网购石头不能一块块挑选，要么你就将就用不一定合适的石头，要么就只能多买，然后筛选合适的出来。我的石头都是一块块挑的，第一是不浪费空间带一些不合适的回去，第二是为了让自己做钢时心情更愉悦吧。今天就这样差不多了，太多太重也带不动，走一转回来200公里，3个人6个小时，你们觉得值吗？